20天能干什么？可能在我们人身上并不明显，20天头发都长长不了多少，但对于他们，20天能从这样变成这样。没错，这些新出生的小鸡在不到500个小时的时间里，竟然长大了这么多啊！你手翅膀上的羽毛、羽管、尾翼都已经长成了。哎呀，真的很神奇。不过，一股莫名的悲伤也让我涌上心头，因为幼年时期长得快的动物，普遍寿命都很短。就比如它芦丁鸡。哎呀，咱不说这个，哪儿跟哪儿呀？这才刚出生就盼着它嘎呀！来吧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5只里面，我感觉有2只有变成瓦灰礼服的潜质，就是它俩，所以我给它俩起的名也是小礼服和大礼服兄弟。剩下的仨，有一只叫大灰，你瞅它连嘴都是灰的。另外俩虽然也很好看，但是特征不太明显，我准备养半个月就给朋友送过去，所以咱们跟他俩的缘分有限啊，就暂时不给他俩起名字了。